什么吃法？中西结合，鱼是。不是我会骗你的。真的啊？那你账号叫什么？我找找。来一点，来一点。来，拿着吃。歇会儿。腻了，等我一下。你喝哪个？酸奶啊？算了，黏糊糊的真喝不下了。我这不一样，口感很轻薄的，你试试。